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，因为鼻水逆流所引起的咳嗽。我们很多时候咳嗽咳不停，是因为鼻水逆流，而不是气管发炎。我们如果要怎么样子来测试我们是不是因为鼻水逆流所引起的咳嗽？我们可以拿一条毛巾放在这个桌角，然后呢把额头顶在这个毛巾上面，顶2分钟，全身放轻松。2分钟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发现，如果我们的咳嗽大量的减缓，然后呢鼻尖开始有鼻水滴出来，或者是有鼻涕聚集的话，那可以确定这是因为鼻水逆流所产生的咳嗽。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我们怎么办呢？因为鼻水逆流最经常发生的问题就是你没有办法睡觉，一睡觉他就一直咳嗽，那咳嗽了就非常不舒服。那所以说，如果他咳嗽咳得很厉害的时候，我首先都会这样子坐起来，然后拿一张卫生纸。这卫生纸干嘛用呢？就是鼻水滴下来的时候，准备接鼻水用的。然后呢，头尽量放低，再放低，尽量放低，放到它的这个鼻水可以倒流出来。那倒流出来的话，你第一个就不会一直咳嗽，就可以比较安稳的睡觉。然后呢，它如果鼻水流出来的话，就流到这个卫生纸上面。那这样子把它分开来处理，这个咳嗽的问题就比较容易解决。剩下的那就是这个鼻腔的问题了，鼻腔炎或者是鼻窦炎，那这个就另外一个问题了。那所以说这个咳嗽的这个经验呢，跟大家分享，希望大家能够得到健康快乐，谢谢。